本期视频的解压码是3591，亚马逊 SP、SB 广告组合打法及站内外推广策略讲解，构建高效广告架构，解决广告关键问题，把握广告投放节奏，多类型多渠道打造爆款。在本次教程中，我将免费分享亚马逊运营的必备知识，以及多广告工具及多渠道组合打法的技巧。一、新品自动广告标准配置方案 MP4022 标品、非标品 SP 广告投放策略 MP4033 不同时期的竞价模式，新品期、成长期、成熟期 MP4044 SP 广告报表诊断及优化策略实操 MP4055 主推关键词上首页 MP4066 快速获取新品榜 MP4077 SP 广告 SN 定向和商品分类定向 MP4088 SB 品牌视频关键词投放和 SN 定向 MP4099 SB 商品及投放技巧 MP4010 社交媒体促销和亚马逊联盟 MP4111 站外红人 FB 发帖推广节奏一波流和持续流 MP4022 关键词自然位置的提升 MP4033 如何提高广告转化率 MP4044 ALCOS 问题解决方案 MP4055 如何解决广告重复花费 MP4066 减如何减少依赖广告出单 MP4077 减产品断货补货后再次启动广告几乎不出单，怎么调整 MP4088 自然排名已经在搜索结果顶部首页，是否还要继续投放这个关键词 MP4099 广告突然不出单是什么原因 MP4 本期视频的解压码是3591，如果想深入了解这些课程内容，请点击简介里的下载链接，免费获取本期详细教程。